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今天我们继续来修一个电动车充电器，这个是给60伏电瓶充电的，输出电压是72伏。什么问题呢？网友说是炸输出电容。接下来把它拆开来看一下，来，外壳螺丝全部拆掉。OK， 这个充电器的板子我们已经拆出来了。看这个结构的话，我们之前是修过好几次一模一样结构的。它这种结构有国家保护电路，为什么会炸输出电容呢？你看这个输出电容，这里已经鼓包了。哎，这个管子你看是活动的，这边是一个7812啊。很多朋友肯定不了解这种结构，我们给大家来说一下啊。这边是二板输入进来，先经过保险，然后交流抗干扰电路进整流桥，经过整流，这两电容滤波310伏电形成。前级两个开关管，这边驱动变压器，主控芯片用的是1252，这里两个驱动三极管，这边这个三极管的话是芯片2次供电电路上面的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可控硅，这个可控硅的话，它就是国压保护电路动作的时候，把这个芯片供电角电压拉低。这是它的主变压器，然后两个光耦，靠近变压器的这个光耦呢是稳压反馈电路的，靠近边上那个光耦就是国压保护电路上面的。然后储能电感、滤波电容，这是次级的整流管，这是次级辅电的滤波电容，后面一个控制充电的一个小板，这没有啥东西了。那么这块板子呢，现在的问题是炸输出电容。按道理说它有国压保护电路，即使你输出电压过高的话，它会通过这个光耦来控制这里这个可控硅，把这个芯片电压拉低，那整块板子就不工作了，不可能炸输出电容的。那它现在输出电容已经炸了，证明它的国压保护电路是失效的。那么刚才我们看到这里这个7812是动的，那么这个7812现在是虚焊的，翻过来看，就这几个引脚直接上放大镜，你看，这明显是开焊了嘛，对不对？这三个腿有两个都是开焊的，这个的话是32片，不影响。但是这两个你看，它就是开焊的。那么故障点已经锁定啊，100%是这边这个7812脱焊了，然后导致炸输出电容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给大家把这边电路分析一下就知道了。你看这边这个电容是次级的辅电输出滤波电容，那么它过来之后先进7812，对不对？经过7812变成12伏之后，它会通过这个线路，然后一直走到这儿，通过两个电阻，这边这个电阻，然后给这个光耦供电，然后通过这个电阻给这个光耦供电。那么这边这个7812脱焊之后，这两个光耦得不到供电，等于它的稳压反馈电路开环，国压保护电路开环，所以炸输出电容。把这个电路一分析，大家就明白了。那么现在的解决办法很简单，只需要把这个7812重新给它补焊一下，一切问题就迎刃而解了。来，直接给它补焊。补焊好之后，我们直接给它通电测试，这边加上交流2板夹子。好的，我们直接测出它输出端的滤波电容两端，来监测一下啊，防止它还有其他问题。好的，上电。哎，现在输出电压72伏，没问题啊，正常了，跟外壳上面标称的电压一模一样。OK， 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带上负载来测试啊。好，负载接好之后，还是测出它输出端的滤波电容两端，来继续上电上，还是72伏，也转红灯，风扇也转，没问题。OK， 现在这个充电器就正常了啊，看来我们分析是正确的，就是那边那个7812虚焊导致输出电容炸了。那么完了，我们再给它换一颗输出电容就 OK 了。好，视频就给大家分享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